亲爱的朋友们，愿你们平安。许多人认为每个人都会有自己独立的天堂，但事实上，天堂只有一个，只是它的等级和层次不同。古兰经中真主说，每个人都将根据自己的行为获得不同的等级，意思是每个人的地位取决于他的行为。先知要按 Sallallahu Alaihi Wasallam 说，天堂有100个等级，每2个等级之间的距离如天地之间的距离。也就是说，天堂是一个整体，但每个信徒都会根据自己的信仰和善行获得不同的位置和回报。有的人将在最高的天堂菲尔道斯天堂，有的人会在较低的等级，但所有人都会感到幸福，没有人会觉得缺少什么。结论，天堂不是许多个，而是一个天堂，其中包含着不同的层次和恩典。